死于老天！老子明明凭这张帅脸就能混得风生水起，你偏把我弄到这个连饭都快吃不上的破落门派！死鬼老掌门就是个大坑货，把我从路边捡回来，忽悠成接盘侠，自己两腿一蹬就嗝屁了。门派只剩4个弟子，粮草也快断了，除了帅，一无所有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！唉，得过且过吧。缥缈派原本有5个弟子，最小的5弟子舒宏宇半个月前离宗出走，眼下就只剩大弟子石磊、2弟子霍云杰、3弟子李娇娇、4弟子萧凡谷还守着这破败的门派。缥缈派的人何在？叶枫掌门，这是我们赤蛇派的战书，再过3天，等着交出宗门地契吧。为什么要接受？我们不能拒绝吗？每个门派每年必须接受1次挑战，我派掌门已经查过，你们今年还没被挑战过，不接受就等着被城主府解散吧。掌门师叔，是真的，我们今年还没被挑战过，只能接受赤蛇派的挑战。掌门师叔，赤蛇派有10几个弟子，咱们这回怕是保不住门派了。3天后咱们得搬出去了。赤蛇派很强吗？很强。宋占系那个叫司台阶，炼气5重，和四师弟相当。赤蛇派还有3个炼气4重的，不比我弱。我和大师兄才炼气3重，打起来完全没有胜算。挑战规则通常是5战3胜制，必须由弟子交战。现在小师妹不在，我们就4个人，还没比就先输一场。啊，这么惨！还好四师弟是炼气5重天才，能拿下一场，我再争取赢一场，大师兄和3师妹压力就小很多了。我已经被一星宗门青云门的长老看中，今天就退出缥缈派，好自为之。我才看到一点希望，你竟然当了叛徒！四师弟，你别走啊！小反骨，你给我回来！人呢？人怎么不见了？飞剑没了，人也没了。缥缈派最值钱的就剩这扇破门了。掌门师叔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不急，发现最帅最厉害的宿主，初步绑定完成，最强凌云系统苗苗为您服务，冲呀！宿主，快看进度条，还差7个弟子就能拿到大礼包了，苗苗罩着你哦！来了，系统它真的来了。不过我不是凡人吗？什么时候变成炼气7重了？不急，恭喜宿主发现了滑点，您身为最强掌门，获得等同于门下弟子修为总和的修为，2位炼气3情加1位炼气4重，合计炼气7重哦。苗苗，那我的修为呢？掌门师叔眉头皱得好深，是不是连他也没办法了？连掌门都没对策，我们就更没办法了。我继续思考对策，你们也想想办法，或者提升自身实力。此次对战归根结底是实力比拼。你们的法术都入门了吗？还不赶紧修炼！我的火云掌入门了！水桶簇的木桩一掌打断，这就是入门级的威力。就在霍云杰入门的瞬间，脑海多出了火云掌的全部心得，好似修炼了几十年，对他了如指掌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恭喜宿主，门下弟子任何一门法术只要入门，您就可以瞬间掌握，并直接满级，而且拥有远超常人的理解哦。这个被动很强啊！可是以后弟子多了，我才能无敌。就这破门派，我上哪儿招人去啊？二师兄入门了，以你的修为，应该能拿下一场。我也得加倍努力才行。只是刚入门而已，想稳胜，至少得小成。的确，只是入门而已。是啊，但现在入门已经是咱们缥缈宗最高的了。谁告诉你，入门就是缥缈宗最高的了？这里，这里，还有这里，你在运气的时候，是不是感觉有些阻塞？你把这几个地方的运气泛转一下，提气的速度再快1/5，试试看。
小成了。掌门师叔只是指点了一下，就直接小成了。这怎么可能？掌门师叔，您是如何办到的？我对法术理解极高，各类法术都懂，但你们必须先练到入门，我才会教。因为入门才说明你们与这门法术有缘。真的？掌门师叔还会别的？不只是火云掌，风灵步和铁盾术我也能指点，前提是先入门。你们俩抓紧时间。掌门师叔，谢谢您。你能留下，本掌门当然不会亏待你。继续练，争取3天内圆满。三天圆满。大成，1天之内从入门到大成。1天大成很不错，但司太监练气5成，你只有大成才有胜算，圆满才能稳赢。继续练。都入门了，很好。接下来我来指点你们。缥缈派的小子们，还不赶紧滚出来！还真是死猪不怕开水烫。时间还没到，你们着什么急？反正你们都是输，早点晚点又有什么区别？怎么回事？挑战的日子到了！缥缈派就3个弟子，还让凡人来当掌门，想赢比登天都难。赤蛇派向缥缈派发起宗门挑战，今日开战，5局3胜制，败者交出宗门地契。现在，请2派参战弟子先行登台。缥缈派仅有3位弟子，先输2场。赤蛇派挑选2名获胜者退场。被挑战方决定出场顺序和对手。第一战开始，就选你了，小子，敢挑战我不费兰，你胆子很肥呀！这是赤蛇派1品法术火焰之蛇，瞧这火焰成色，怕是已经入门，接近小成了。火焰之蛇，小子给我死！风灵步，堂堂缥缈派大弟子，看着壮实，结果竟然修炼了一门逃跑专用的法。他要做什么？你在找死！铁盾术，开！法术大成，这怎么可能？风灵步和铁盾术竟然全都大成了！1品法术大成，通常只有练气7重修行者才能练成，而石磊才练气3重，却把2门法术都练到了大成，这简直是妖孽！刚才是我大意了，没有闪。缥缈派不讲武德，有实力还玩战术，这样好吗？简直丢人！还不赶紧把他插出去！恭喜缥缈派获得第1场胜利。小道主，我们门派大门为你敞开，家门派送老婆，我们送2个，我们送老婆还送孩子，我们送阳光养猪场。多谢好意，我生是缥缈派的人，死是缥缈派的鬼，绝不另投他派。得意什么？5战3胜制，你们才赢了1场，就以为自己赢了？第2场开始，缥缈派弟子登台，挑选对手。娇娇，上去吧，记得我说的话。娇娇师妹，我们选你，忘了缥缈派吧，我同时食养你。这一战，对手就选你了。长得漂亮有什么用？修行看重的是实力。小心点儿，别大意。受死！还是1品法术火焰之蛇，而且入门已久了。风灵步，又想偷袭，没门！铁盾术，开！你也会这门法术？我会的可不止这些，火云掌。风灵步大成，铁盾术大成，火云掌刚入门，
这小姑娘莫非也是个天才？气杀我也！缥缈派的弟子什么时候这么妖孽了？第二场，缥缈派获胜。掌门师叔，我赢了！缥缈派，别高兴太早，最后一战我会让你们知道什么叫绝望。去吧，按我教你的打。缥缈派的霍元杰好倔！长得帅如何？再过一会儿，缥缈派全都得卷铺盖走人。小成铁盾术，让我猜猜，其实你的铁盾术已经大成了。被你猜出来了啊！是一品法术烈焰长矛，司太监竟然练到大成了！缥缈派的弟子到底怎么修炼的？每个人至少一门大成法术，简直妖孽啊！果然大成了，不过你的风灵步和火云掌至少也小成了吧？这弟子是个人才，哪怕离开缥缈派，也能轻松拜入其他门派，成为嫡系。3门法术全部大成！你还在等什么？赶紧上，解决他！火焰长矛，风灵步。司太监可是炼气5重，霍云杰竟然可以牵制住司太监，太不可思议了！缥缈派要输了，这是为何？霍云杰才炼气4重，修成本变劣势，3门法术同时施展，消耗太大，撑不了多久的。二师兄好像快撑不住了。二师弟，你可不能认输！圆满，火云掌，法术圆满！缥缈派赢了！系统，声望值突破10的时候，霍云杰就突破了，这是巧合还是有关联？不羁，宗门声望值代表出名程度，也是宗门气运象征。每多一人认可宗门，声望加1，声望越高，气运越强，门下弟子分得的气运就越多。声望就是气运，突破10那个阈值时，霍云杰的修为瓶颈松动了，才原地突破炼气5重。看来得让缥缈派得到更多人认可才行。霍云杰临场突破炼气5重，还施展出圆满火云掌，看来这缥缈派气数未兴啊！竟然临时把法术练到了圆满，我严重怀疑这是在作弊。你在怀疑本执事？啊！不敢不敢。第3场，缥缈派霍云杰获胜。两派对战最终结果，缥缈派2败3胜，获得最终胜利。赵掌门，交出贵派宗门地契吧。原来赤蛇派掌门不是瘸子，坐轮椅只是作秀罢了。叶掌门，此物归你了。若不需要，城主府可回收，给你100块下品灵石，外加10份灵眼液。掌门师叔，我赢了。这份地契的处置权，我交给3位弟子，是他们用命拼来的。啊！掌门师叔，我们哪有资格决定这么重要的事？是啊，师叔您自己决定就好。我是掌门，我让你们决定，就赶紧决定。我们商量好了，换取修行资源。这些东西是你们的了。叶掌门，贵派人才济济，望你们蒸蒸日上。叶掌门，恭喜了！日后咱们两派多让弟子切磋交流，共同进步啊！日后叶掌门若有需要，大可互通有无。各位掌门客气了，我派还有事务要处理，恕不远送。这意味着至少有20人打心底里认可了缥缈派，当然，更多人只是表面客套。最初只有我们4个人时，声望值是5，多出的那1点应该是自称外出历练，至今未回的5弟子舒宏宇。如果他还认缥缈派，或许日后会回来。哇！这么多灵石！掌门师叔，我们有修行资源了。师妹，有了这些资源，缥缈宗总算能缓口气了。掌门师叔，有了灵眼液，您就可以开始修行了。用灵眼液不断擦拭双眼，让眼睛可以看到这世间的天地灵气，这样才可以引气入体，跨入炼气境。原来是这样，要先用灵眼液洗眼睛。那进入旺气境大概需要多少瓶灵眼液？一般来说，小半瓶灵眼液就够了。资质差的话，可能需要1整瓶。才不外露，
先把木箱子搬回门派里放着。这可是咱缥缈派的家底，比亲儿子还金贵。今天大家都辛苦了，拿点灵石好好修炼，尤其是云杰，火元长圆满，功劳最大，理应多拿。谢谢掌门。赤蛇派的挑战虽然挡住了，可系统的考核任务已经过去3天了，还要在4天内招满10个弟子。类似石磊这样的炼气境属于外门弟子，那记名弟子是什么呢？是普通人就行，还是必须成为旺气境才算？在哪招收弟子比较快？白府城主城人最多。但是咱缥缈派只是下等门派，之前还穷得揭不开锅，主城里没人愿意来的。这么惨？那以前是怎么招收弟子的？以前老掌门都是去附近村子挨家挨户说，才招到1、2个弟子，但人家发现饭都吃不饱就跑掉了。以前穷，现在有钱了。不过我们这么富，会不会被其他门派抢？掌门师叔放心，当初老掌门可是向城主府买下了这里的地契，买了宗门地契就受城主府保护，没人敢明抢。偷盗倒是时有发生，所以掌门们出门都把宝贝带在身上。今天大家都辛苦了，先好好修炼恢复，明天去白福城招弟子，顺便买点粮食。是。听说了吗？缥缈派竟然赢了赤蛇派，而且他们的弟子才炼气3、4重，法术竟然练到大成甚至圆满。不可能吧？炼气4重法术圆满？他们说缥缈派拿地契换了100块灵石和10瓶灵眼液，现在可不穷了。快去加入缥缈派！缥缈派总算是找到了。有灵石修炼就是快，再过几天我就能突破炼气4重了。俺也一样，修为已经巩固，半个月后有望达到炼气5重巅峰。怎么擦了半天，还是啥也看不见？这里就是缥缈派。此人来者不善，掌门师叔，您躲后面。我要加入缥缈派。加入我们？你真的要加入缥缈派？你是缥缈派掌门？不错，我是。这里面是100块下品灵石，入门费。我不能让你加入。嫌少？你来路不明，恐怕给缥缈宗带来危险，我不能收你。主动送灵石也要加入最渣门派的人。按我这个穿越者的经验来看，多半是身负血仇来避难的。很丑，是吗？但我的身世很清白，没有血仇，也不会给门派招来祸端。掌门师叔，要不您就收了这位姐姐吧，看她也怪可怜的。是啊。行，那就先收了。姓名、生辰、根骨、修为、来历。我叫墨渊，18岁，根骨上品，炼气5重，无父无母。上品根骨？我听说在整个白福城，上品根骨也就那么几个，而且都被送到外面的星级宗门了。墨英姐姐，你怎么不去呢？萧凡谷仅凭中等根骨都能加入异星宗门青云门，你要是去外面，起码能成为异星宗门的核心弟子。星级宗门在乎颜值，我太丑了，没人愿意接纳。当然，我也不想去。上品根骨，白福城最强的资质也不过如此了。按入门顺序排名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缥缈派4弟子。多谢掌门。收到记名弟子墨英，上品根骨，炼气7重，掌握1品法术背刺和流光剑气，已全部大成。考核进度从50%涨到57%。炼气7重，直接能与下等门派的掌门比肩了。他竟然谎报了修为来缥缈宗，不过系统既然认了，说明墨英是符合宗门要求的。收到新弟子就是好啊。时候不早了，该吃饭了。掌门师叔，你忘了，咱们没有米也没有菜。我下山买点吃的吧。天快黑了，一个人下山太危险。我带你去。下品灵气，迎风飞剑。上来吧，再不去，卖菜的也收摊了。差不多了，该回去了。明早还得过来招弟子。掌门师叔，难得下山一趟，逛逛夜市再回去吧。白福城夜里确实繁华，但是总感觉这种时候继续待这儿
肯定要出事。是你们！你不是被火云掌重伤了吗？怎么好的这么快？你还敢说？你们的衣服，这是中等门派黑玄门的弟子服。认得出这身衣服，就应该知道是怎么一回事了吧？给我围起来！这里可是主城区，你们敢动手？不伤要害，不抢东西，弟子之间打一顿，城主府未必会管。一起上，保护掌门师叔！别动缥缈派掌门，事情闹大就不好处理了，打其他人就行。说好的保护我呢？掌门师叔放心，他们不敢动你。一起上！我们三个貌似顶不住啊！真烦！我的衣服！剑兄，跑啊！众不统领，我们冤啊！缥缈派当街羞辱我们黑玄门弟子，你要替我们做主啊！你们是谁？发生了何事？我们是黑玄门弟子，好端端逛夜市，却被缥缈派的人堵住，当街羞辱，请副统领做主啊！哦，你是说你们10几个打不过人家5个人？这个，二弟，你怎么还在这里？被一群自称黑玄门弟子的人拦住了。炼气7重剑修，还刻意隐藏气息，缥缈派还真是藏龙卧虎。你先出发，这里交给我。这，主动挑事却被一人横扫，还敢恶人先告状，黑玄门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滚！叶掌门，没吓到吧？我就在附近酒楼喝茶，看到了全过程。贵派果然是人才济济，连剑修都有。周执事谬赞了。对了，刚才那位是我二弟周家才，黑甲卫副统领，而我则是周家钱。以后门派运作上有何不明之处，尽可问我，令牌收好。掌门师叔，我们要回去了吗？难得下山一趟，不妨四处走走逛逛。城中集市琳琅满目的，正好开开眼界。就知道贪玩。什么鬼东西？老弟莫慌，灵光罩只能撑10个呼吸，快撤！撤！全部撤退！自从被司太监一脚踹烂，连关门这道工序都省了。省事儿是省事儿，可门户大开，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都能溜进来。有妖气，是一只下等妖兵级狐妖，相当于炼气3重。哪里有妖怪？呀，好可爱的小白狐！下等妖兵，这可是相当于炼气3重的妖物了，不简单啊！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这该不会是老掌门当年救的那只老白狐的崽儿吧？好几年前，老掌门和我下山捉妖，救了一只大肚子老白狐。这小家伙8成是循着气味找来的。小时候我娘说过，妖物通灵，被人救了，长大化形后会回来报恩。我听说书人讲过火狐报恩的故事，书生救狐，狐狸化形成红发娇娘上嫁给他。这些以后再说，先确定小白狐有没有恶意，没有就留下。您身为掌门，可为门派组建灵兽阁，但考核期未结束，暂不开放。这狗系统总是忽然蹦出来，早晚被你吓死。若他是老掌门救下那只老白狐的崽，定有传承记忆，对这里气息感到亲近。老白狐也许已过世，他才循着气味找来。妖物记仇也记恩，既然不怕生，就留下，以后看看能不能培养成守山灵兽。太好了，以后就叫你小白。先休息吧，明天一大早还得去白福城招新弟子。整瓶灵眼液都快见底了，却还是什么灵气都看不见，该不会是劣质品吧？天资越差，开启灵眼消耗的灵眼液越多。本掌门的天资可能这么差吧？未必是天资差，也许是眼睛看到的不干净东西太多，洗起来费劲。不干净的东西。妈呀！见鬼了！掌门师叔，您怎么了？我好像瞎了，看你身上全是光，跟七彩葫芦娃似的。
恭喜掌门师叔，您开启灵眼了！恭喜掌门！一晚上就开启灵眼，这天资起码是中品以上的根骨吧？掌门师叔，我来教你怎么使用灵眼。首先要用意念控制双眼，直到熟练在灵眼和常态之间反复切换，练到收放自如为止。原来这就是修行人的眼睛啊！再让我试试用灵眼看看自己是什么样。我不是有修为吗？怎么会没有灵气？石磊、霍云杰、李娇娇、莫英4个人的修为加起来，炼气9重巅峰还带个加号，按理说我应该强得离谱才对。狗系统，没修为就没修为，偏写个炼气9重巅峰来糊弄我。走，一起去白福城招收新弟子。掌门师叔，小白怎么办？一起带上。哟，这不是昨天打败赤蛇派的缥缈派吗？法术包教包会，教教我呗。你都已经有门派了，不符合我们门派的入门要求。切，我可是中等门派的弟子，岂会加入你们区下等门派？这法术包教包会，骗人的吧？你知道你和其他人的区别吗？什么区别？你站在这里，比别人挡住了更多的视线，麻烦走开，别影响我招新。石磊，打广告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加入缥缈派，入门就送1瓶灵眼液，法术包教包会，名额有限，先到先得，送满为止。送灵眼液？真的假的？过去看看。哼，一个下等门派哪来这么多灵眼液？我亲眼见过缥缈派打败赤蛇派，他们用地契换了100块灵石和10瓶灵眼液，附着呢。缥缈派，不错的名字，本公子很感兴趣。从今天起，本公子就是缥缈派的大师兄，其他人见了我都要问候。2位漂亮师妹，每天得负责本公子起居。心术不正，品性低劣，不收。我不管你是龙齐天还是龙傲天，哪儿凉快哪儿待着。你敢拒绝我？对了，那边比较凉快。在白福城里，还从来没有人敢拒绝本公子，你是第一个。少公子，这是掌门打不得，闹到城主府不好收场。感情这2个护卫不是来保护你，而是防止你招惹到了不能招惹的人。放屁！区下等门派掌门，我龙齐天会惹不起？你真以为本公子不敢打你？那你倒是打呀！打吧打吧，打完我马上倒地不起，没有100块灵石起不来。宗门创业初期，我这做掌门的必须努力为宗门谋福利。我不打你，你敢打我吗？本公子就站在这儿，你倒是打呀！好。叶掌门，小公子冲撞了你，打也打了，此事就此结果如何？要不你们让龙公子打我一下，然后随便赔我10块下品灵石就行。哎，别走啊，5块也行。告辞。叶枫，今日之事我龙齐天记住了。掌门师叔还真敢打呀！刚叶枫打拳时体魄惊人，竟给我一种炼气9重巅峰的感觉。刚才的事儿，诸位不必惊慌，咱们缥缈门很讲道理，童叟无亲，欢迎有志之士加入。爹，你看看缥缈派的叶枫打的老惨了。确实挺惨的，再回来晚一点，伤都该好了。我到底是不是亲生的？缥缈派被周家前执事点名过，算是周家派系，我们龙家暂时不宜招惹他们。好了，下去吧。你们2个过来。吾儿是被叶枫徒手打成这样的？是。说说具体过程。叶掌门身上没有灵气波动，也没使阴招，只凭一套奇怪的拳法，就把小公子打得毫无招架之力。什么拳法？只听到他喊了什么“白鹤亮日”“虚步亮掌”“弓步踢腿”“回手掏”。虚步亮掌，单靠肉身之力就把炼气5重的吾儿打成这样，说明叶枫的体魄起码炼气8重。那缥缈派的几名弟子都把法术练到了大成圆满，必有高人指点，而这个人只能是叶枫。缥缈派隐藏够深啊！吩咐下去，
看到缥缈派的人，尽可能绕道而行，不可发生冲突，更不可与之为敌。娘，我听说一个叫缥缈派的门派很厉害，连龙家都很忌惮，我要拜入那个门派。在龙家好好待着，不好吗？大舅不让我修炼，我怎么知道自己的身世？你大舅不让你修炼是保护你，你的身世还是不要知道为妙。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围观的人不少，报名的一个都没有。考核期只剩3天，还得再招6个记名弟子啊！我要加入缥缈派。心脏自带灵气波动，体魄不错，根骨应该也不差。系统没有弹出拒绝提示，这个人能收。姓名、生辰、根骨、修为来历。我叫龙天星，13岁，根骨不知道，没有修为，来自龙家。龙家的人，龙齐天刚被揍，龙家就派卧底来了。这卧底技术也太差了，哪有自报家门的？你是龙家的人，龙齐天是你什么人？他是我表哥。六弟子龙天星，13岁，无修为，来自龙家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缥缈派的人了。这几个是你师兄界：石磊、霍云杰、李娇娇、莫英。掌门真的愿意收我？哇，原来是龙家那名外甥。据说他不是人族，是异族男子和龙家女子所生。不要看！你这小子唇红齿白，皮肤比妹子还好，吃什么长大的？傻站着干嘛？还不和师兄师姐们认识一下？掌门不嫌弃我？为什么要嫌弃？六师弟，过来吧。师兄师姐好，我叫龙天星。好漂亮的眼睛，像湖水一样蓝。咦，龙家的异族？还真是龙家那名异族，听说才10来岁，是异族所生。这些年妖物不断进犯白符城，此人非我族类，谁知道是不是妖族的卧底？李兄，你们黑玄门因为赤蛇派的事正看缥缈派不顺眼，今日不如以龙家异族入门为由，过去捅一刀。好啊，走，过去瞧瞧。收到记名弟子龙天星，中品根脉凡人，拥有成长型天赋蓝灵之眼。考核期进度条跳到64%，再来5个记名弟子就能完成任务。龙天星竟然自带成长型天赋蓝灵之眼，中品根骨也不算差，这回真是捡到宝了。缥缈派收异族为弟子，是要与整个白符城为敌吗？这位就是叶掌门吧？龙天星可是异族人，你确定要收他入门？你今天吃了吗？还没吃。不过这与叶掌门有何关系？本掌门收谁为弟子，与你有什么干系？给门派招收弟子本与我们无关，但叶掌门不该收一个异族为徒，谁知道此人是不是妖物的奸细？收个弟子容易吗？我一天天的净给我搞事情。咦，你们还养了一只妖狐？这可是货真价实的妖物，太危险了！小白这么可爱，哪有危险？一派胡言，这是我们缥缈派的首山灵兽。小白，听话，给他们狠一个。好可爱啊！异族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奉劝叶掌门把他击出。够了，虚步亮掌。哼，切，一介凡人你也打不。系统，我怎么突然变强了？宿主是炼气9重巅峰，自然强。感觉不到修为，力气却这么大，难道修为都长到力气上了？还是说这家伙故意碰瓷，想讹我灵石？哎呦！你敢殴打我，当心我去城主府状告你！是你撞上来的，我那一掌原本可打不到你。不过既然你要去城主府，那就赶紧滚蛋！不是讹灵石就好。城中收徒被恶意阻挠，合理反击，城主府来了也不怕。只是没想到，这一巴掌下去，他居然吐血了。你给我等着！还不滚！
虚负亮掌。掌门师叔，他们叫人去了，怎么办？招收弟子都被阻挠，这种事能忍？来一个打一个，来2个打1双。身为一派之主，必须果断强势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好强大的体魄，刚才那一掌，怕是连10强都能打穿。一掌退敌，这力量，这招式，我一定要学！加入缥缈宗，这步棋走对了。叶枫长得真厉害啊！先打了龙齐天，又打了黑玄门的李寒霄，树敌众多，看来最好不要加入其中。对，我们看看戏，吃吃瓜就好。坏了，一不小心把招收弟子的难度给提升了。这年头，招个弟子怎么这么难？小姐，奴婢打听清楚了，自从叶枫成为掌门之后，门中几名弟子的法术才呈现出爆炸式的突破。这么说来，那位叶掌门对法术的理解一定很高，也许能帮我一把。小姐要去见一见吗？看，有美女！嘘，你小点声，那可是贾家的2小姐，炼气6重天才，不可妄议。是底蕴比龙家还深厚的贾家？对，就是那个贾家。据说他们拥有3位炼气9重的资深修行者坐镇，在白福城所有世家里能排得上前5。叶掌门，我是贾雨兰，听闻您对法术有着自己独到的见解，特地过来请教一番。我对法术有独到见解？难道之前跟赤蛇派的对战传出去了？竟然有人能看穿这一点？只是对法术有些自己的理解，上不得台面。叶掌门谦虚了，不知道您能否助我修炼一门法术？不管成功与否，都能给您一笔报酬。来求学的，要是我会的，赚点外快还行，但这法术我估计连见都没见过。钱不钱的无所谓，主要是我一般只教门中弟子。叶掌门不用着急拒绝，我要修炼的是一门2品法术，可惜是残卷，哪怕我苦练数月，却还是卡在入门阶段。2品法术我也想要，既然他已经练到入门，要是能把他收入门下，这法术不就是我的了？10块下品灵石，只要叶掌门肯指点一番，我能给出这个数。若我能练到小成，还能再多给20块。其实我不是不能指点，但2小姐必须加入我们缥缈派。如果贾小姐加入缥缈派，我今天就能让你的法术小成。先吹个牛把人忽悠进来再说。不过这毕竟是残卷，能不能直接满级还不好说，话不能说太满，免得翻车。此言当真？自然是。掌门师叔又要发力了。贾小姐可以先加入我们缥缈宗，如果本掌门教不会，你随时退出，如何？赌一把，要是能当众教会他，这声望绝对刷爆，妥妥的免费活招牌，以后还愁收不到弟子。好，那我就试试。哼，大言不惭，还真把人叫来了。在城主府里，炼气7重就能担任执事之职，这位刚刚炼气7重，应该是新晋执事。新官上任，急于证明自己，恐怕会对我们不利啊。贾小姐，这人一定是骗子，你可不能信他的大话呀。听说叶枫掌门动手打人，可有此事？老夫邱大明，城主府执事，自会秉公处理。我没有打，是他自己撞上来的。对，我们都看到了，掌门师叔根本没打到李寒霄，是他自己撞上来，然后又倒飞出去的。刚才我在茶馆3楼也看到了，事实的确如此。叶掌门虽然出手，但按理来说是打不到李寒霄的。我想，这其中必定有什么误会。夏小姐，你……看来真是这样，贾家之主的掌上明珠得罪不起。就算是这样，那叶枫狂言能帮贾小姐修炼法术，凭他区区一个凡人，这可能吗？这是我和贾小姐之间的事，就不劳烦其他人挂念。我倒要看看你这骗子如何帮助贾小姐修炼法术。等会儿失败了，定要你们缥缈派在白福城名誉扫地。贾小姐，保险起见，还请先现场施展那门残次的2品法术，让本掌门观摩一二，便可确定是否能教你。好，
各位看好了，群攻型的法术，每一片花瓣都像是一道锋利的气芒，威力很强啊。二品法术，哪怕我是城主府执事，也没资格修炼。变，这门法术名为落英缤纷，炼至圆满，攻防一体。可惜只有残卷。叶掌门，你觉得如何？可以教，不过还是那句话，先入门，我再教。只看一遍就能教，这也太假了吧！装，你接着装。好，我加入缥缈派，但如果叶掌门无法教会，今日我便会退出。若是可以，我今生今世便只有缥缈派这一个山门。姓名、生辰、根骨、修为、来历都报一下。贾雨岚，17岁，中品根骨，炼气6重巅峰，来自白福城南街贾家。丁，收到著名弟子贾雨岚，中品根脉，炼气6重，掌握1品法术灵盘飞刃、缚灵锁已全部大成，并掌握2品法术落英缤纷已入门。连残卷都能直接圆满，这系统简直恐怖如斯！哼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哼，又在装模作样。原来是这样修炼的，看来我之前苦练了几百次都是错的。不对劲。您变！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挑衅我们缥缈门的掌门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！叶枫，你！弟子贾雨岚见过掌门。叶掌门真乃神人也，令本执事大开眼界。不愧是得到周家前执事点名的人，老朽佩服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们缥缈派的7弟子了。是，掌门。小姐，您加入了缥缈派，以后我们2个可怎么办呀？看他们也有修为，不如也收为我们缥缈派的记名弟子吧。还不谢谢掌门。收到记名弟子夏荷、秋菊，下品根骨，炼气2重，拥有1品法灵锁，即将入门。大家闺秀的侍女果然精挑细选过，根骨和修为都属普通门派的弟子，85%了。只要再来2个记名弟子，任务就能完成。是我大舅，还有我妈。难怪我这外甥翻墙出来也要加入缥缈派，原来是因为有叶掌门这位法术大师坐镇，失敬失敬。贾小姐，没想到你也在，令尊近来可还好？我爹近来很好，有劳龙叔叔挂念了。星儿，跟我回去！我已经加入缥缈派了，要跟着掌门修行。让他去吧。其实加入缥缈派也是一件好事，可以得到叶掌门的指点。有古怪，我刚揍了他容启天，他非但不兴师问罪，还同意龙天星留下。谢谢大舅。叶掌门，之前我儿冒犯了你，还望莫要放在心上。都过去了，不知我那不成器的儿子能否拜入贵派？懂了，这老狐狸肯定是躲在旁边看完了我教贾雨岚的全过程，现在想把那个刺头儿子塞进来白嫖，门都没有。贵公子与我们缥缈派无缘，不收。不能收。龙叔叔，招收谁和拒绝谁，这应该是我们掌门的自由吧？贾小姐说的对，这的确是叶掌门的自由。叶掌门，这50块下品灵石便是我外甥的入门费了。天星的身世不简单，突破炼气7重之前，千万不要让他离开白富城方圆300里的范围内。就这么完了？我还以为要打起来了呢。怎么可能打起来？有贾家2小姐加入的宗派，借龙震川10个胆子，他也不敢得罪。连龙震川都让步了，今天这广告打得太值了，声望值还在飙升。掌门，我得先回一趟家中，把入门仪式与我爹说一说，明日再回门派里。你知道路？城东的缥缈峰上，弟子当然知道。那好，期待你们的到来。再来2位记名弟子，考核任务就圆满结束。系统的新手大礼包，
马上到手。叶掌门，还收人吗？瞌睡送枕头，这么多人，随便挑2个看着顺眼的收了，任务秒过。丁，入门动机不纯，不符合要求。差点咬到舌头，我就知道没那么简单。这帮人早不来晚不来，看龙震川让步，贾雨林加入了，才跑来当墙头草。收下也是隐患，说不定哪天就叛逃了，不被系统认可，收100个也没用。抱歉，你不符合我们缥缈派的入门要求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。下一个。你一边去。你也不符合。下一个。掌门师叔，您怎么不收那些人？那些人入门动机不纯，收进去只会祸害我们缥缈派。哦，这掌门眼光真毒辣，一眼就能看透这些人的不纯心思。他是想亲手打造一个与众不同、铁板一块的宗门。爹，我回来了。你的落英缤纷大成了。差一丝大成，应该很快了。这是怎么做成的？家传的2品残卷法术，就连我们这些老家伙也只能勉强练到入门。她一个17岁的小丫头，竟然练到了接近大成。是缥缈派的叶掌门教我的，而且教之前他只看我施展了1次。啊！只看1遍就能教到这个地步，那位叶掌门是神人不成？果然是接近大成的地步。对了，缥缈派难道是城东10几里外缥缈峰上的那个下等门派？正是。据说叶掌门是缥缈派老掌门消失多年的小师弟，外界传闻此人毫无修为，没想到在法术教导方面却是一绝。女儿，快带路，为父要亲自登门拜访。爹，今天不着急，我明日便要去缥缈峰报道。您若是有空，那就一起去。报道？报什么道？我已经加入缥缈派，从明天开始，当然就要去缥缈峰修行了。你怎么能加入一个下等门派呢？叶枫掌门可不是一般人，他在法术方面堪称大师级，加入缥缈派怎么就不行了？既然如此，明日我们亲自登门看看。如果缥缈派不合我愿，你必须退出缥缈派。我才不退呢！女儿，你回来！看，这里就是咱们缥缈派的山门了，是不是觉得很气派呢？是啊，好气派。咱们现在有灵石了，过段时间就会把门派进行整体翻修，到时候每个人都有一间上好的卧房。好的。先进去安顿一下吧。有强大的妖气接近。我靠！竟然是平头哥！我们什么时候招惹他了？诸位当心，那是高等妖兵级的神秘妖兽，来路不明，怕是能与炼气9重硬碰硬。妖兽打上山门了，这才第1天入门就遇到灭门危机。掌门师叔，怎么办？前方妖兽来势汹汹，大家做好战斗准备。大师兄，铁盾术！这么猛！流光剑气！这妖兽力气好大，爪子坚硬的跟灵气一样，居然劈不开。掌门小心！我知道自己力量变强了，可这也太离谱了吧？难道系统出 bug 了，把炼气9重巅峰的修为全加到肉身力量上了？掌门师叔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你不是凡人吗？怎么可能把那妖物拍飞这么远？我只是力气大了点儿。掌门威武！掌门的力量好像更大了，他肯定一直在隐藏实力，扮演凡人。刚才是为了救我们才被迫暴露的。各位不要担心，那妖兽若是再上来，交给我来对付。力量大点个屁用啊！法术还是用不出来，今晚必须赶紧修炼基础功法。
果然还没摔死。上门师叔，那妖兽浑身上下都很坚硬，你一脚踹过去，自己的脚还好吧？不会骨折了吧？我操，连肉身强度都提升了！还来？唉，婷香，这就是灵眼液，用来擦拭眼睛，争取尽快开启灵眼。多谢掌门。可是我自幼就可以看到天地灵气，不需要再用灵眼液了。天生灵眼，那可是传说中的天才啊！我还听说了，因为拥有天生的灵眼，修炼速度也会有所提高的。既然你已经开启灵眼，那么就开始修炼功法吧。这就是咱们缥缈派的正宗功法。掌门师叔，拿反了。掌门，我记得武器朝元是整个神州大陆通用的基础功法，怎么就成为咱们门派的正派功法了？老掌门坐下前明明说这是正派功法，让我好生看管。这老东西临死还骗我。掌门师叔不知道这个也很正常，毕竟之前没人和你说过。话说回来，功法有什么分类？堂堂掌门连功法的分类都不知道，怎么教我？不对，掌门可是法术大师，他故意装作不懂，肯定是为了考我们修行是否认真。武器朝元是神州大陆无数古圣共同研究出来的功法，包括了从炼气境到破虚境巅峰的修行法门。这门功法可以修炼金木水火土五行灵气，最终在破虚巅峰时进行武器朝元，立地成圣。所以这是一门可以修炼到古圣的功法。至于成圣以后该怎么修行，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由于武器朝元这门功法传播极广，容易修炼，而且适合咱们的体质，所以就被划分为基础功法。现在的每一位修行者都会修炼这门功法，但是修炼基础功法武器朝元的同时，也可以辅修其他功法，让自己变得更强。相传，距离白符城1000里的流云宗就有他们的辅助功法流云诀，修炼以后不仅可以让体内的灵气运行更顺畅，还有其他的增幅效果。当然啦，辅助功法都是大宗派才有的，像咱们这种门派也就一本基础功法武器朝元而已。这么说，武器朝元就像是学生的主修教材，每个学生都要学。辅助功法就是辅导教材，学了能变强。修行之路竟如此广阔，我一定要学到更多。辅助功法起码是星级宗门才能掌握的，整个白符城也就城主才有吧。老掌门说过，咱们城主的确有一门辅助功法，能让他的战力暴涨，轻易压制同阶的修行者。白符城所有聚元境里，就属他最强。要是我们能弄到辅助功法就好了。以我们缥缈派目前的实力，如果有辅助功法传出去，恐怕会被灭门。这就叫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好了，别说这么多了，赶紧开始修炼吧。咦，这门功法竟然分成了炼气、聚元、灵海、神元、破虚5大卷，而且现在只有第1卷。功法是需要灵石购买的，咱们缥缈派太穷了，老丈门只买得起第1卷。在哪里可以买到后续功法？白符城的商会里就有卖，据说要1000块以上才能购买武器朝元的第2卷。这么贵？我还以为门派里有200-300块灵石算富有了，结果连功法的第2卷都买不起。好好修炼，以后找机会赚取灵石，发展宗门，不然穷的连功法都买不起。掌门，我先修炼了。掌门，我到炼气1层了。哦，太好了！系统，为什么我不能修炼？宿主已经是炼气9重巅峰甲，只要门下弟子修为提升，宿主修为也能提升，无需重新修炼。原来是狗系统惹的祸，非说我有修为，可我完全感觉不到啊！难道我注定活不过100年吗？
这都不死，这平头狗生命力也太顽强了吧！哼，这下舒服多了。这体魄也太强了吧？难道掌门是万中无一的体修，能把高等妖兵级妖兽当球打？难道他已经拥有了堪比巨元境的实力？要是这样，完全可以开创高等门派。缥缈派越来越不简单了。掌门，早！起得都挺早啊，住得高，视野就是开阔。都过来看看，是妖物，一共5个妖物，全是幽冥狼，其中4个中等妖兵级，相当于炼气6重，余下1个是高等妖兵级，具体实力不详。那支商队大概有15个人，5个重伤倒地，最强1人有炼气8重，但也负伤了。掌门师叔，咱们要不要救人？救还是不救？人心隔肚皮，万一救的是一群白眼狼呢？农夫与蛇的故事可没少听。好顽强的生命力！还敢来？各位不要慌，看我来教训他。失误啦！大锤哥，这些可是幽冥狼，凶狠残暴，我们怕是挡不住多久了。这里距离白府城只有10几里，周围还有不少修行门派，只要坚持下去，就一定还有希望。防御圈！完了，刚走狼群，又来一头更恐怖的怪物，今天真要交代在这儿了。快逃！妖怪休得猖狂！掌门，那妖兽又来了。多谢恩人救命！多谢前辈救命之恩！各位客气了，先起来说话。我们是烽火城的商队，正要投奔白府城，不料路遇幽冥狼包围，若非恩人出手相助，我们欧阳家族怕是要就此消失了。可是200里外的烽火城，正是，最近烽火城不太平，为了膝下这2位孩子的安全，只能举家迁徙。可谁知路上也不太平。烽火城发生了什么事？自然是妖物作乱了。最近一段时间，频频有妖物潜入烽火城中作乱，人心惶惶。但凡有能力的人，基本都搬走了。我夫人的娘家正好在白府城，所以便带着家面前来投奔。谁知在这距离白府城只有10几里的地方，遭遇了幽冥狼。不知恩人如何称呼，又来自何门何派？叶枫，缥缈派掌门。叶掌门，我膝下仅有这2位孩子，都挺乖巧懂事，而且都检测出了下品根骨，不知道能不能拜入贵派。正愁差2个人完成任务，只要收下他们，考核任务就满了，新手大礼包到手。可以。啊，还不快快拜见掌门！见过掌门。掌门，有人来了。姐夫，你可算是来了，路上还安全吗？姐夫，你们遇到危险了！哈哈哈！之前的确遇到了危险，幸好有缥缈派的叶长主出手打退了妖物，否则你们怕是看不到我了。打退妖物，叶长主，叶掌门，对付那只高等妖兵级的平头猴，脑子有点转不过来了。他冲我来的，不对，他的
仇人竟然是叶枫。这家伙真是没完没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凡人，反应这么快，一脚踹飞高等妖兵，见鬼了吧！不愧是恩人，一招就把高等妖兵级妖兽踹飞。我那2个孩儿在您的缥缈派修行，以后绝对可以出人头地。请客就免了吧，我还要先带他们回门派登记。要不这样，叶掌门先带2位外甥回缥缈峰登记，本职是先护送姐夫回城。今夜我代表周家宴请整个缥缈派，今日午后就会有人来接送贵派的人。我没问题。也好。既然如此，叶某先行离去。掌门师叔，您可算是回来了。这2位小弟弟和小妹妹是谁呀？这是欧阳锋和欧阳宇，以后他们就是咱们门派的第10、第11弟子了。丁，收到记名弟子欧阳锋，下品根骨，暂无修为。丁，收到记名弟子欧阳宇，下品根骨，暂无修为。怎么才99%？哪里算错了？恭喜宿主在7天之内招收满10位弟子，其中外门弟子3人，记名弟子7人，修为最高者已达炼气7重，超额完成任务。恭喜宿主完成考核期任务，系统永久绑定，不可更改。丁，身份更新。恭喜宿主成为最强掌门系统的主人，新手大礼包即将结算，因主人超额完成任务，礼包品质有所提升，请注意查收。等等，竟然是辅助功法，而不是法术！我刚才竟然看错了。据说一本辅助功法起步至少1000块下品灵石，还有价无市，这礼包赚翻了！第2气海上卷，原来是扩容的辅助功法，貌似不算很强大，但是灵气储存量多了，可以施展更多法术，战斗力更持久。而且修炼第2气海以后，不会让修炼瓶颈变难，能让气海容量扩大1/3，相当于提升了一个小境界。要是练到下卷，气海总量直接翻倍，太厉害了！全方位灵石，感知类1品法术。练成之后，灵气外放，像球形薄膜朝外扩散，把感知到的场景在脑海中实力出来，甚至能穿墙，简直是防身神技啊！系统出品，果然精品。灵元中，下品灵气可镇压巨元境之下的任何存在，刻有引灵阵，可自动吸纳天地灵气补充损耗。绑定者叶枫，备注。拥有托管功能，绑定者可临时指定1名托管人使用此物。有这东西，就算我用不出修为，也能镇压全场了。